三机甲的内部是什么样子？真有钢板吗？小伟游戏说，你看我来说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小伟。在现实中，三机甲的原型是 CPC 战术背心，背心的内部还加入了完整的防弹钢板。那么吃鸡中会还原现实吗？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别的不说，这个三机甲的外形还是相当不错的，看上去就给人一种很结实、防御力很强的感觉。好了，我们直接进入内部吧。这三个口袋应该是放子弹盒的地方，不得不说细节做的还是很到位的，里面都是空的，刚好能够放下子弹盒。继续看看最里面吧。我去，这做的真的是不错啊，其他很多物体内部都是空的，可这个三机甲是实实在在的，里面都是各种材料做成的。来找找看有没有钢板。好像并没有啊，难道是官方把它和材料融合在一起了？还是很有可能的。如果100分是满分的话，小伟可以给三机甲的模型做工打90分。再来看看旁边的二机甲呢，内部做工也是相当的不错，比三机甲更规整。这里真的要给蓝洞官方一个大大的赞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还想看哪些物体的内部呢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